你们永远不要忘记，你们来到这儿是为了逃避你们在现实生活当中不想面对的痛苦，不是来取得成功的。谁要是想留在11舱工作的，像他一样，200个俯卧撑。小三爷，看来你对我们这儿不感兴趣啊。11舱屹立100年，果然是有自己的套路啊。但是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是个富二代，我还是回家继承自己的家业吧。告辞。做得好，别停下来。吴先生，希望你能暂时隐忍。我现在在11舱里，这里有很大的问题，雷声，这里有雷声，雷声里有问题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可以告诉你，你三叔为什么会被牵扯进听雷这件事。黑班，带他们去签到处。是，所有人跟我来。我决定，先不回去做富二代了，先到11舱来下基层，体验一下生活。怎么，小三爷改变主意了？你处理好，他有 offer， 也不知道是哪个人发给他的。我们得照规矩来。你看他的眼神，他的眼神告诉我，你在他心里就是个傻子。你把我害得很惨，你还记得吗？记得呀，没生病。200个俯卧撑，做。这么大年纪100个行不行？你不做就滚出11舱。不就100个俯卧撑吗？哎呀！真他妈恶心！起来。滚！李什么？李家乐是吧？往哪边滚啊？那边。那边。啊。谢谢。
你是吴霞？我，对，就是你。对啊。来，跟我来。来，你的。啊啊。哎，你好。来这个位置。来，你过来。这是你的通知单。谢谢。收好。给您。好了。啊。哎，你好。谢谢。可以了。左边是丁主管的特备部，右边是维运部。走右边。你在哪儿？抬头。你是维运部的管理者吗？看上去待遇没有左边高啊。特备部就像朝堂上的丞相，拥有实权，负责11仓的实际运营；而维运部就是秦王，是皇亲国戚，监管特备部，没有实权。难怪你需要我这样的外援。去那边吧。等等，你走那边，你是特备部的。但是我 offer 上写的我是维运部。那个丁主管吩咐过了，你的 offer 印错了，所以你是特备部的。跟我来吧。好，你还有。跟上。去那边吧。发出声音的感觉是不是很奇妙？我的嗓子可以。
那个妹妹，哥跟你说个事儿呗。你看咱这嗓子也治得挺顺利的，人家也对你挺好的，你给人发个短信，意思意思，也是那么回事儿。听话，你给人发一个，我先过去，还有点事儿，啊，发一个，发一个。我可以发出声音了，谢谢你。据我们现在了解的情况，他们应该是在这个位置，还有这里。最后我们会安排兄弟从这里直接过来，接他们去见个面。我可以发出声音了，谢谢你。在这个位置，还有这里，我们会安排兄弟直接从这里报仇。小子，干什么呢？过来啊！也可以去见面。你看这里的……不，咱们从这儿撤退。我是11舱的掌灯，也就是巡逻舱管贾壳子，职级是L2。你们新进员工都要从最低的L1盲跑助理做起，也就是实习马虎员。这里就是11舱的取货区，所有从外面运进来的货物都会放在这里。丁主管会负责把货物分区，而你们就只需要做到把货物放到新秀区门口，盲跑会把它们放到他们该放的地方。都什么时代了，为什么不用电脑？有些东西存在这里才最安全。都跟上，带你们看看盲跑工作的地方。这个就是仓储区，仓储区非常大，共分为28个仓区，分别是用星宿的名字来命名的。你们看，每一件货物上面都有一个荧光标签，所以一个光点就代表一件货物。你们看。我的妈呀，这得有成百上千的货呀！这眼花缭乱的，怎么马虎啊？恐怕11舱就是想让我们在黑暗当中工作吧？是吧？这是为什么呀？他们是怎么做到的呀？这是11舱独有的码货方式，这样可以最大限度保证货物的安全。这黑灯瞎火的是够安全，但是不方便。这是规矩，不容置疑。现在你们只是助理，平时也进不来这个地方。等你们升到了盲跑，会有人单独找你们码货的。走吧，跟上。真没想到啊，太神奇了。好，大家都跟上。你们先熟悉一下这儿的环境。这儿就是11舱，也是你们以后居住和生活的地方。按照11舱的员工职级，你们是新人入职，所以只能在舱里居住和活动。等什么时候你们表现合格了，提升了你们自己的职级，就可以回家居住。你们现在要做的，就是要赶紧熟悉这儿的环境。这儿呢，就是你们住的地方。好了，明早还要上工，千万别迟到了。桌上有本员工手册，有什么不懂的可以自己学。许诺，这是你房间。好，谢谢。王国杰，在。给我记住了，我总有一天会叫你后悔的。
上11舱的L4，我将发给你第2段关于538型的视频。为什么要跟我玩游戏？你的目的是什么？遇到L4的时候，我会告诉你。喂，胖子。Hello 啊，你什么情况啊？我没事儿，11舱录用我了。嘿，11舱还算有点眼力啊。你再跟我说说。那个猎头让我进11舱，跟我三叔有关系。我决定要在11舱待一段时间了。怎么又跟你三叔扯上了？什么情况啊？那我得查下去才知道啊。哎，对了，胖子，你帮我送些东西到11舱来。哥。哎。徐东，王国杰，王国杰，吴邪，吴邪，谁啊？怎么了？你朋友给你寄的包裹。啊，谢谢啊。啊，排队啦！八哥，排着呢。干嘛呢你？大哥，干嘛呢你？下一个。好，哎，就那啥。好，谢谢。来，啊。天然土豆丝。啊！真行！小三爷，坐这儿。来。我听说你考进来了，就知道一定能在食堂碰见你。来我进11舱，你们这儿的人都很不爽。哎，你别理他们。你是哪个部门的？我是维运部的，主要负责11舱各处工作的监督巡查。那咱俩不是一个部门的，我是特备部的。那你应该已经见到特备部的主管丁主管了吧？啊。你觉得他人怎么样啊？我觉得他人还不错。小三爷，你眼拙啊！为什么？
你接触接触就知道了。听说你们11仓的人都是有特殊经历，或者想找个地方避世的。嗯，进来11仓的人都是想来过简单生活的。我给你举个例子啊，你看那个人叫黑八，以前是在医院跑业务，被人坑了，采购了2台劣质的医疗器械，导致了医疗事故，然后赔偿了一笔钱，欠了一身债。他心里不服气，就去找卖家，但对方还不依不饶的。就这件事之后，他一气之下就进了11仓。看来你们11仓的包容性很大呀。11仓没有好人坏人之分，只有守规矩的和不守规矩的。那你是为了逃避什么呀？家里逼婚跑出来的。这问题确实还挺严重的嘛。这个雷声有什么问题吗？什么？什么？啊！我说我们赶紧吃，吃完之后你能不能带我四处转转？好啊。谢谢。不谢。其实吧，11仓到底是谁建立的，大家都不是很清楚，只知道100年前一个不知名的商人建立了这个仓库，目的应该就是储存一些特殊的货物。后来历经变故，又被人收购，现在是一个老品牌而已。11仓经历过重大的变故，当年的管事受命保护民间逃难时存进来的国宝。然后就把仓库里的很多古董都藏进了河里，那一条河20-30里地，底下全部都是古董。后来又经过了6、7年，有人重建了11仓，再花了5年的时间，把曾经藏到河里的那些古董一件一件打捞上来，一一归位。可是11仓还是有好多仓区都荒废了，很多地方都没有人进入，大家不知道里面到底存放了些什么。那11仓现在的使用率怎么样？大概还不到30%，所以被分成了很多不同的区域。之前你所去过的存储区，那都是后来才开发出来的新区了。那些更为古老的仓库就环绕在它的周围，分布没有什么规律。我们一直都在探索那些荒废的仓区。哦，小三爷，你一定要严格遵守11仓的规则。千万不可以随意探索。啊！吴贤，我今天去买货，你跟我出去的。不行，我这儿正接受培训呢。11仓的规矩就是执行不找借口，错误不找理由，那么多废话，走。干什么？明明认识啊？不认识。走吧，不认识给我走啊！哟，小三爷你好！好，小三爷你好！马大爷你好！好久没来了啊！小三爷你好！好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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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走走。这次这事儿都得麻烦黑爸啊！我看这手底下添了不少新人啊。边上那个看着有点眼生啊。哦，你说他呀？这是吴家的吴邪。哎呦，
你瞧我这记性，小三爷。来，小三爷坐。薛五爷甭客气啊，我现在就是11仓的仓员，不是什么小三爷。我们这些人上上下下都念着吴家的情儿。来，小三爷坐，让小三爷坐。哎，吴邪跟五爷都是熟人，我们坐下来好谈事情。五爷别客气，我不喝茶。没让你喝茶，让你倒茶。来，五爷，喝茶啊！五爷这次是要存货呀？最近又接了笔大单，我马上去趟外地，这事儿真得麻烦你了。让这干啥？倒茶呀？不好意思啊，五爷，新人没有管教，让你见笑了。这小三爷也不算新人了啊，以后做事情麻溜点。好。哎，干什么？不是你说让我麻利一点，我让你麻利点，我让你把茶往五爷手上倒吗？不然呢？跟五爷道歉。算了算了，小事。别介，五爷，11仓有11仓的规矩，我念你是初犯，啊，做50个俯卧撑，然后正式跟五爷道歉，这事就算了了。吴邪，你别忘了丁主管说过的话，不服从命令的就立马离开11仓。吴先生，希望你能暂时隐忍。哎，吴爷，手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小身板，做2个就行了，意思意思得了啊。哎，别介，五爷。11仓有11仓的规矩，说50个就50个。嘿，11仓是真有规矩啊。行。不行啊。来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三爷，赶紧坐这儿歇歇吧啊。吴邪，正式跟薛五爷道歉。算了，道歉就不必了。我这儿有一根你们吴家的铜签儿，你拿这铜签儿顶着这杯茶，走到门口，咱俩之间的事儿就算翻篇了。头顶着这个签子跟茶杯，走出我的家门，只要茶不洒，这件事儿就算了结了。哎，老大！哎呀，留着，以后没准能还回去。合着你们2个早就约好了，在这儿等着我呢，是吧？吴邪，你别忘了规矩，1级仓员不服从领导的，立马离开11仓。不是，您再看看。大家给让让道了啊！这就是巫山剧的小三爷，
太慢了吧？啊！来，帮你一把！哎呦！哎呦，我扶着你啊，小三爷！谁呀，这么坏的？多电了，他把灯过来呀！啊！哎，这小三爷怎么停了？走啊，走啊！小六子，给他上点货。哎，小的，给你开路了。丢人现眼的玩意儿！记着，在11仓混，以后不要背后议论别人。像你这么一点伤口，根本就没必要来的。当然有必要了，万一感染了怎么办？什么态度？小三爷，11仓里边又湿又冷，很容易感冒。这个感冒药你备着，以防万一。他就给了你这么一本手册，让你自己看啊。是的。11仓建立这么多年，很多规矩都没有写在这个手册里，是要一代代口耳相传的。他现在不告诉你这些规矩，以后你肯定处处都受制。我就知道。哎，你告诉我，如果我把黑八那一拨人揍他们一顿，有什么结果？那不行。你会被处罚的。你现在职级比他低，必须得听他的。快告诉我，怎么提升职级？充会员行不行？只能靠时间慢慢熬。熬我是熬不动了，有没有别的办法？11仓里还有一个老规矩，叫牙柜，可以迅速提升仓员的职级。11仓里啊，有好多非正常的货物是没有办法靠普通的方式处理的。如果你能解决那些货物，那些货物就都算是你的。同时，你又可以快速的晋升，并且得到所有人的尊重。丁主管啊，就是靠做牙柜升到现在这个位置的。这么好的事儿，那处理那些货物一定特别困难、特别危险吗？那倒是。很多货物都是建仓初期就放在这边了，货物本身就是一个谜团，有几十年没有人移动。我给你举个例子啊，有的货物呢，莫名其妙渗水，人一碰它就会出意外。牙柜只要能够把货物谜团解开，那么这个货物就可以归他所有了。我跟你说这些，可不是让你去啊。我知道你现在处境很难，但是总会适应的。做牙柜的人很多都熬不下去的。11仓里面最难的5个货物叫5大鬼货，很神秘的，很难解决。你说话逻辑我怎么就听不明白了呀？啊，你说这么多，你到底是建议我去做牙柜还是不做牙柜啊？我当然是建议你不做牙柜了。为什么呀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因为黑八刁难你的这事儿，你可以去申请转组的。我知道你很厉害，上次你碰到的飞机就是5大鬼货之一，但那是误打误撞的呀。别去了。我要做牙柜。啊？
呀，胖哥，你这头发怎么回事啊？该洗了呗。啊，你忙啊？你说。我说我是啊，我呀，就是最近啊，老做一梦，你听听啊，就是我这不是就梦见去买那香飘飘奶茶吗？你知道啊，就然后我一结账，我一看那服务员，我一看，哎，认识啊，你猜是谁？就是你，我怎么这么巧的？所以我今天我就要去买去了。你看我碰上你以后吧，我就想，这到底是梦啊还是现实啊？我就搞明白了。送礼就送礼呀，编那么多。我这给小朋友买的，我这个在小朋友圈里特别火，是不是？带学校去啊，小梅。嗯。课间饿了，冲一杯垫垫肚子啊。嗯。飘飘。哎，李大哥。我这出差呀，带了一些带鱼回来，特意给你留了2条，我给你放下了啊。李大哥，你总是这样，我多不好意思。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哎呀，要的啊！我先走了啊。哎，那我不送了，谢谢啊，李大哥。不用谢。这李大哥谁呀？就住隔壁，平时看我们孤儿寡母的，经常过来照顾我们。孤儿寡母的，小梅她爸呢？离了。离了？彻底离了？啊！别问了，离了。哎，你这身体，一个千金大小姐也没个人照顾，怪让人心疼的哈。一个人可得多注意啊。胖哥，你那生意都是做哪方面的呀？嘿，你怎么知道我是做生意的？挂相吗？我们的生意可大，又有意思又挣钱。我跟你说，在确实是一个非常古老的一个买卖。你这生意做大了呀，压力也大。你看你这白头发，吃了我就不咳嗽了，感冒就好了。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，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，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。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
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，对未解的他。